馬太福音第4章。當時耶穌被聖靈引到曠野，受魔鬼的試探。他禁食40晝夜，後來就餓了。那試探人的進前來對他說：你若是神的兒子，可以吩咐這些石頭變成食物。耶穌卻回答說：經上記着說，人活着不是單靠食物，乃是靠神口裏所出的一切話。魔鬼就帶他進了聖城，叫他站在殿頂上，對他說：你若是神的兒子，可以跳下去，因為經上記着說，主要為你吩咐他的使者，用手托住你，免得你的腳碰在石頭上。耶穌對他說：經上又記着說，不可試探主你的神。魔鬼又帶他上了一座最高的山，將世上的萬國與萬國的榮華都指給他看，對他說：你若俯伏拜我，我就把這一切都賜給你。耶穌說：撒旦，退去吧，因為經上記着說，當拜主你的神，單要侍奉他。於是魔鬼離了耶穌，有天使來侍候他。耶穌聽見約翰下了監，就退到加利利去，後又離開拿撒勒，往迦百農去，就住在那裏。那地方靠海，在西布倫和拿弗他利嘅邊界上。這是要應驗先知以賽亞的話說：西布倫地、拿弗他利地，就是沿海的路，約旦河外，外邦人的加利利地。那坐在黑暗裏的百姓看見了大光，坐在死蔭之地的人有光發現照着他們。從那時候，耶穌就傳起道來說：天國近了，你們應當悔改。耶穌在加利利海邊行走，看見弟兄二人，就是那稱呼彼得的西門和他的兄弟安德烈，在海裏撒網。他們本是打魚的。耶穌對他們說：來跟從我，我要叫你們得人如得魚一樣。他們就立刻捨了網，跟從了他。從那裏往前走，又看見弟兄二人，就是西比泰的兒子雅各和他兄弟約翰，同他們的父親西比泰在船上補網。耶穌就招呼他們，他們立刻捨了船，別了父親，跟從了耶穌。耶穌走遍加利利，在各會堂裏教訓人，傳天國的福音，醫治百姓各樣的病症。他的名聲就傳遍了敘利亞。那裏的人把一切害病的，就是害各樣疾病、各樣疼痛的和被鬼附的、癲癇的、癱瘓的，都帶了來，耶穌就治好了他們。當下有許多人從加利利、底加波里、耶路撒冷、猶太、約旦河外來跟着他。